第一课，可持续废物管理。安娜你好，你听说过任何有效的可持续废物管理方法吗？嗨，约翰，是的，我们可以采取多种策略来减少浪费。很高兴听到，减少浪费对环境保护至关重要。绝对可以。一个重要步骤是定期练习回收利用。回收有助于将废物从垃圾填埋场转移出去，促进资源保护。另一个关键方面是尽量减少一次性物品，例如塑料袋和吸管。使用可重复使用的替代品是减少浪费的一种简单但有影响力的方法。对有机废物进行堆肥也很重要，而不是将其扔进垃圾桶。堆肥可以让有机材料自然分解并丰富土壤。没错，这是减少垃圾填埋场甲烷排放的好方法。有效堆肥有任何具体的指导方针吗？是的，平衡堆肥堆中绿色和棕色材料的比例很重要。绿色材料包括水果碎片和剪草，而棕色材料包括树叶和树枝，对吧？这是正确的。实现良好的平衡可确保适当的分解。了解堆肥的基础知识是件好事。我们还能做些什么来可持续的管理废物？另一种方法是练习谨慎消费，避免不必要的购买。谨慎消费首先有助于减少产生的废物量。绝对可以。重要的是要考虑我们购买的产品的使用寿命和环境影响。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做出有意识的选择可以带来很大的不同。支持优先考虑可持续发展和减少浪费的企业也很重要。通过支持环保公司，我们鼓励更可持续的市场。没错，作为消费者，我们的选择有能力推动积极的变革。看到小行动如何为更可持续的未来做出贡献，令人鼓舞。确实，在废物管理和保护方面，每一项努力都很重要。感谢你分享这些宝贵的见解，安娜，它们既实用又有影响力。不客气，约翰，让我们继续提高认识，为更绿色的地球采取行动。当然，安娜，共同努力，我们可以在可持续的废物管理方面有所作为。干杯，约翰，让我们为更清洁、更可持续的未来而努力。确实干杯，这是为了实现可持续的废物管理，为所有人创造一个更健康的地球。第二课，推广可再生能源。嗨，安娜，你一直在关注可再生能源的发展吗？嗨，约翰，是的，可再生能源对于可持续的未来至关重要。没错，你觉得有哪些有趣的可再生能源？太阳能特别迷人，
它利用来自太阳的力量。太阳能丰富而清洁，使其成为化石燃料的有前途的替代品。绝对可以。推广太阳能作为一种可行的能源非常重要。你能想到太阳能有什么具体的优势吗？太阳能是可再生的，这意味着它不会像化石燃料一样耗尽。这是一个显著的优势。从长远来看，我们需要可持续的能源。也可以利用可用空间将太阳能电池板安装在屋顶上。这很方便，它允许个人和社区自己发电。另一种有趣的可再生能源是风能。风力发电已经被利用了几个世纪，但现在正变得越来越先进。风力涡轮机可以通过利用风能来发电。这令人印象深刻，很高兴看到风能得到更大规模的利用。风力发电厂正在风力强劲且稳定的地区建造。目睹风能作为可持续解决方案的发展令人兴奋。另一个值得一提的可再生能源是水力发电。水力发电利用流动的水来发电，对吧？是的，它可以由河流、水坝甚至海洋潮汐产生。水力发电已经使用了很长时间，是一种可靠的能源。事实上，这是一种清洁和可再生的发电选择。看到向可再生能源的转变令人鼓舞。绝对可以。投资可再生能源就是投资可持续的未来。感谢您分享这些见解，安娜。提高对可再生能源的认识很重要。不客气，约翰。让我们继续推广和支持可再生能源计划。当然，安娜，团结起来，我们可以对我们的环境产生积极影响。让我们宣传可再生能源的好处，并激励其他人采取行动。为之干杯，安娜！这是为了一个由清洁和可持续能源驱动的未来。确实干杯，约翰！让我们为更绿色、更光明的明天而努力。绝对可以。让我们拥抱可再生能源，为子孙后代创造一个可持续发展的世界。第3课：摄影艺术。嗨，安娜，我听说你喜欢摄影，你喜欢拍摄什么样的拍摄对象？你好，John，我觉得捕捉风景和自然场景很有趣。风景可能令人叹为观止，你有最喜欢的地点吗？我喜欢去山上或水域附近捕捉宁静的风景。这听起来很神奇，大自然有许多美景可以提供。确实如此，我也喜欢拍摄人物并捕捉他们的情感。
人物摄影可以非常富有表现力，你是怎么看待的？我试图捕捉反映他们真实个性的坦率时刻。坦率的镜头通常给他们带来自然而真实的感觉。是的，这是关于在那个特定时刻捕捉一个人的本质。这听起来很有挑战性，但很有意义。你喜欢拍摄的其他拍摄对象吗？建筑是我觉得另一个有趣的领域。建筑摄影可以展示独特的设计和结构。没错，我喜欢捕捉光影的错综复杂的细节和玩法。有趣的是，摄影如何使我们能够欣赏不同拍摄对象的美丽。绝对可以，它帮助我们从不同的角度看待世界。你用什么设备拍照？我有一台带有不同镜头的数码单反相机，可以适应各种情况。拥有合适的设备可以提高照片的质量。是的，但专注于构图和讲故事也很重要。构图在创建具有视觉吸引力的图像中起着重要作用。确实如此，它有助于引导观众的视线并唤起情感。你对开始摄影的人有什么建议吗？练习是关键，尝试不同的主题和技巧。这是个好建议，你练习的越多，你就会变得越好。而且不要害怕尝试新事物并突破你的创作界限。这是一种很好的心态，这一切都与持续学习和成长有关。摄影是表达创造力和捕捉瞬间的绝佳方式。确实如此，感谢你分享你对摄影的热情，安娜。不客气，约翰。我希望它能激发其他人探索摄影艺术。让我们鼓励其他人拿起相机，开始捕捉自己的独特视角。当然，约翰，让我们庆祝摄影之美及其所能讲述的故事。为之干杯，安娜。这里是关于摄影艺术及其永生的时刻。确实干杯，约翰。让我们继续通过我们的镜头捕捉世界，并与他人分享我们的愿景。当然，安娜，让我们继续激发摄影艺术的灵感，并从中获得启发。第4课，必备配件。安娜你好，我刚刚买了一台新平板电脑，正在寻找一款保护套，你有什么建议吗？你好赚，我最近也为我的平板电脑买了保护膜，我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那太棒了，我想保护我的平板电脑免受刮擦和意外掉落的影响。我明白，一个好的保护器可以提供必要的保护。你为平板电脑买了哪种保护膜？我选择了钢化玻璃保护膜，它具有耐用性和透明度。
这听起来是个不错的选择。我想保持屏幕的清晰度。当然，钢化玻璃保护膜以保持屏幕质量而闻名。除了保护器之外，你还有其他推荐的配件吗？是的，平板电脑保护套可以提供全面保护并增添时尚感。这是个好主意。手机壳也可以防止损坏平板电脑的机身。在保护电子设备方面，安全总比后悔好。绝对可以。我将在我的必备配件清单中添加一个平板电脑保护壳。另一个有用的配件是手写笔，它可以提高精度和控制力。这可能会派上用场，特别是对于需要精确输入的任务。是的，手写笔非常适合绘画、记笔记，甚至玩游戏。我一定会考虑买一支手写笔，听起来用途广泛。最后，平板电脑支架可用于免提观看或视频通话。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这将使使用平板电脑更加方便。事实上，支架可以提供更好的视角并减轻手部压力。感谢你的这些建议，安娜。我会列出这些配件的清单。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我能帮上忙。拥有合适的配件可以增强您的平板电脑体验。绝对可以。保护和充分利用我们的设备非常重要。让我们确保我们拥有所有必要的配件，以保持平板电脑处于最佳状态。当然，安娜，这是一款受到良好保护且令人愉悦的平板电脑体验。干杯，约翰！让我们用这些配件让我们的平板电脑更实用、更时尚。确实干杯，安娜！让我们创建一份清单，获取平板电脑的所有必需品。当然，约翰，我们可以共同充分利用我们的平板电脑并充分发挥其潜力。让我们开始吧，安娜。这里是为我们的平板电脑寻找完美的配件。第5课，在城市中航行。安娜你好，我得去市中心，你知道我应该坐哪辆公共汽车吗？你好转，是的，你需要乘坐12路公交车，它直接进入那里。这很方便。这是一辆定时班的频繁巴士吗？是的，12路公交车在高峰时段每15分钟一班。这很有帮助，那我就不用等太久了。没错，这是一条受欢迎的路线，因此公交车通常准时。有什么我应该注意的地标或站点吗？这条路线上的主要站点是市政厅和中央车站。太棒了，我一定要留意那些地标。这是个好主意，它将帮助你在城市中导航。
我应该在特定的公交车站搭12路公交车吗？是的，购物中心外面有一个指定的公交车站。这很方便，我可以从我所在的地方轻松到达购物中心。这是一个受欢迎的停靠站，因此您可以毫不费力地找到它。我应该期待高峰时段会有拥挤的公共汽车吗？是的，公交车可能会很拥挤，尤其是在高峰时段。我会记住这一点，并据此计划行程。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为拥挤的公共汽车做好准备是件好事。我需要为这辆巴士买一张特定的车票吗？您可以购买单程票或一日通行证，享受无限次旅行。我去买一日通行证，这对我来说会更方便。这是一个明智的选择，特别是如果你计划更多地探索这座城市。谢谢你提供的所有信息，安娜，我很感激你的帮助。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能协助你制定旅行计划。有熟悉这座城市的人来指导你总是件好事。我很乐意提供帮助，探索新地方可能会令人兴奋。当然，我很期待体验市中心。我相信你会玩得很开心。祝你旅途愉快，约翰。谢谢你，安娜，我一定要听从你的指示，赶上12号公交车。安全旅行，约翰，尽情享受探索市中心的美好时光。我会的，安娜，再次感谢您的指导，小心。第6课，趣味冒险。嗨，安娜，我在上次旅行中度过了愉快的时光，在一起更有趣。嗨，约翰，我完全同意。我们应该开始计划下一次冒险。当然，探索新地方和创造回忆总是令人兴奋的。我认为我们应该考虑去远足，这是与自然联系的好方法。这真是个好主意，我们可以欣赏美景，也可以锻炼身体。没错，徒步旅行使我们能够欣赏户外的美丽。我们可以研究不同的路线，然后选择适合我们体能水平的路线。是的，让我们找一条具有适度挑战和迷人景观的小径。到达山顶并目睹壮丽的景色真是太神奇了。我们还应该打包一些零食和水，以保持精力充沛。好主意，在徒步旅行期间保持水分和补充能量很重要。我们可以带一台相机来捕捉沿途的精彩瞬间。绝对可以，我们可以记录我们的冒险经历并与他人分享。写一本关于我们徒步旅行经历的旅行日记或博客会很有趣。这是一个创造性的想法，我们可以写下有关路线、挑战和奖励的文章。
我们甚至可以激励其他人踏上自己的徒步探险之旅。那太神奇了！分享我们的经验既能提供信息，又能激发灵感。在我们去徒步旅行之前，我们还应该查看天气预报。当然，重要的是要做好准备，并根据情况穿得体。我们可以穿舒适的登山鞋，穿着多层衣服，以适应温度的变化。准备过度总比准备不足好。安全应该是我们的首要任务。我们应该告知某人我们的徒步旅行计划。是的，让值得信赖的人知道我们将去哪里以及何时回来很重要。我们还可以携带地图、指南针和急救包，以防万一。好主意，配备正确的工具可以使我们的徒步体验更加安全。我对我们的下一次冒险感到兴奋，约翰，这将是一场令人难忘的经历。同样，安娜，我迫不及待地想走上小径，享受大自然的美丽。让我们开始计划，让我们的下一次冒险成为一次难忘的冒险。当然，安娜，我们将一起踏上另一段有趣而充实的旅程。我很期待，约翰，让我们的下一次冒险变得非同寻常。开始吧，安娜，这里有令人兴奋的徒步旅行和难忘的经历。干杯，约翰，让我们充分利用我们在一起的时光，创造终身难忘的回忆。确实干杯，安娜，让我们开始计划并为下一次冒险做好准备。第7课，平衡工作和休息。嗨，安娜，我最近一直在努力工作，保持工作效率很重要，对吧？嗨，约翰，绝对是。但是，请记住也要给自己休息和休息几天。你说的对，休息对于保持健康的工作与生活平衡至关重要。恢复精力和避免精疲力尽至关重要。你平时是如何放松的？我喜欢读书或在大自然中散步，它可以帮助我放松。听起来很可爱。下班休息一下并与大自然保持联系，可以恢复活力。你呢，安娜？如何在繁忙的日程中找到休息的时刻？我喜欢练习正念冥想，它可以帮助我清醒头脑，找到内心的平静。太棒了！正念可以成为减轻压力和增加注意力的有力工具。绝对可以。找到能给我们带来快乐并帮助我们放松身心的活动很重要。我同意，参与业余爱好和与亲人共度时光也有助于我放松身心。与朋友和家人共度美好时光是宝贵的，它可以成为舒适感和支撑力的来源。当然，拥有强大的支持系统对整体健康很重要。优先考虑自我保健并倾听我们身体的需求至关重要。是的，自我保健并不自私，
这是维持身心健康所必须的。绝对可以。记得在整个工作日中也要定期安排休息时间。这是一个很好的提醒，短暂的休息实际上可以提高生产力。是的，它可以让我们的大脑恢复活力，帮助我们保持专注力和创造力。我会确保将定期休息时间纳入我的日常工作中。谢谢你的建议。不客气，约翰。请记住，工作与生活的平衡是长期成功和幸福的关键。感谢你的支持，安娜。让我们互相鼓励，优先考虑自我保健。当然，约翰，我们可以共同创造更健康、更充实的生活方式。谢谢你，安娜。让我们有意识地努力寻找休息和恢复活力的时刻。同意，约翰。这是为了在工作和休息之间找到完美的平衡。干杯，安娜。让我们照顾好自己，养成平衡的生活。确实干杯，约翰。这是为了一个更健康、更快乐、更富有成效的未来。干杯，安娜。让我们记得也要给自己休息和休息几天。第8课，买衣服。安娜你好，我需要更新我的衣柜。我想要一件漂亮的衬衫和一条裤子。让我们先去找这些，任何颜色。嗨，约翰，当然，买衣服可能很有趣。我们可以先去不同的商店看看。这听起来像是一个计划。我更喜欢一件既时尚又舒适的衬衫。那你呢？我同意，舒适是关键。我也喜欢带有趣图案或图案设计的衬衫。这是个好主意，独特的图案可以为服装增添一丝个性。说到裤子，你有什么特定的款式或材质吗？我对不同的选择持开放态度。我通常会选择修身的裤子，有多种颜色，例如黑色或海军蓝。修身长裤是个不错的选择，它们提供现代和量身定制的外观。绝对可以。重要的是要找到合身的衣服，让我们感到自信。让我们参观几家商店，尝试不同的选项，看看哪种商店最适合您。这听起来像是一个计划。试穿衣服可以让我们看到它们在我们身上的外观和感觉。这也是尝试不同样式和颜色的好机会。我同意，尝试新事物可能会令人兴奋，并帮助我们发现新的时尚偏好。我们不要忘记考虑面料，透气的高品质材料对舒适度至关重要。你说的对，值得投资购买经久耐用，能让我们一整天都感到舒适的衣服。我们还可以查看在线商店，以获取更广泛的选择和有竞争力的价格。在线购物提供了便利，使我们能够探索各种品牌。在购买之前，
请务必查看尺码表并阅读客户评论即可。好主意，根据提供的尺寸，确保衣服合身很重要。一旦我们找到了完美的衬衫和裤子，我们就可以考虑搭配配饰。配饰可以提升装备品质，时尚的手表或腰带可以画龙点睛。绝对可以，配饰为表达我们的个人风格提供了机会。我很高兴能在我的衣橱里找到一些新品，让我们开始我们的购物冒险吧。开始吧，约翰，我们会给你找一件漂亮的衬衫和一条你会喜欢的裤子。谢谢你，安娜，非常感谢您的时尚专业知识。我们去购物吧。第9课，在市场中脱颖而出。你好，安娜，在我们发展业务的过程中，了解客户的痛点至关重要。同意。嗨，约翰，绝对是。了解客户面临的挑战将有助于我们提供更好的解决方案。没错，一旦我们了解了他们的痛点，我们就可以集思广益，讨论如何脱颖而出。这是个好方法，在市场上脱颖而出是吸引客户的关键。我们应该专注于确定使我们与竞争对手区分开来的独特卖点。同意，提供不同的东西或以独特的方式解决问题，可以给我们带来竞争优势。您对我们如何实现业务差异化有什么初步想法吗？一个想法是提供卓越的客户服务，超越自我，可以给人留下持久的印象。很棒的建议，用心和细心对待我们的客户，可以建立信任和忠诚度。另一个想法是通过有效的故事讲述和视觉设计来创造一个令人难忘的品牌标识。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强大的品牌影响力可以吸引客户，使我们更具知名度。我们也可以专注于产品创新，开发独特的功能，可以使我们的产品脱颖而出。创新是关键，根据客户反馈不断改进我们的产品，可以推动成功。此外，我们可以探索伙伴关系和合作，以扩大我们的覆盖范围并提供多样化的解决方案。合作可以带来新的视角，帮助我们开拓新市场。我们还应该考虑营销和有效沟通的力量来使自己脱颖而出。绝对可以。精心制作引人入胜的信息，并吸引我们的目标受众，将帮助我们脱颖而出。投资市场研究可以提供宝贵的见解，并帮助我们根据客户需求量身定制我们的产品。研究至关重要，了解我们的目标市场将指导我们的决策和差异化策略。最后，我们可以对客户反馈进行优先级排序，并根据他们的建议不断进行改进。倾听客户的意见并做出相应的调整，将表明我们对客户满意度的承诺。同意，约翰。通过专注于这些想法，
我们可以脱颖而出，并在市场上建立强大的影响力。谢谢你，安娜，我很感激你的意见。让我们共同努力实施这些战略，让我们的业务脱颖而出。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看到我们的业务蓬勃发展，让我们在市场上有所作为。当然，安娜，让我们脱颖而出，为客户提供卓越的价值，团结起来，我们将取得成功。确实在一起了，约翰，让我们脱颖而出，产生积极影响，这是一片光明的未来。干杯，安娜，这是我们的差异化和成功之旅。第10课，对自制冰淇淋的渴望。嗨，安娜，我最近一直很想吃点自制的冰淇淋，这听起来很神奇，不是吗？嗨，约翰，绝对是。自制冰淇淋的味道有一些特别之处。我同意，新鲜度和味道无与伦比。你曾经在家做过冰淇淋吗？是的，我有。这是一项有趣又美味的活动。另外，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自定义口味。太棒了！我很想学习如何制作。你有最喜欢的冰淇淋口味吗？哦，我从哪里开始？我喜欢巧克力和香草等经典口味，但我也喜欢尝试独特的组合，例如薰衣草蜂蜜或咸焦糖。这些口味听起来棒极了。我更像一个果味十足的人，我喜欢草莓或芒果等口味。水果味令人耳目一新，尤其是在夏季。让我们来探索一些自制冰淇淋的食谱。这是个好主意，我很高兴尝试自己做冰淇淋。你有什么食谱推荐吗？一个简单的食谱是基本的香草冰淇淋，你需要牛奶、奶油、糖和香草精。这是一种经典口味，可以单独享用，也可以与其他甜点搭配。听起来很好吃，我喜欢从经典口味开始的想法。制作过程是怎样的？这很简单。首先，你需要在平底锅里将牛奶和奶油一起加热，直到变热但没有沸腾。然后，你要搅拌糖和香草精，直到混合均匀。之后，你要让混合物冷却并冷藏几个小时。最后，你要把它倒入冰淇淋机里，然后按照机器的说明进行搅拌。这听起来可行，我喜欢它不需要太多复杂的步骤，我会试一试的。太棒了！我相信你会喜欢这个过程，最后你会喜欢美味的自制冰淇淋。谢谢你分享食谱，安娜。你有什么技巧可以让冰淇淋变得更奶油吗？绝对可以。一个技巧是确保混合物在搅拌之前充分冷却，这有助于获得更奶油般的质地。你也可以在混合物中加入少量的玉米淀粉或明胶以改善奶油味。这些都是有用的提示。
我做冰淇淋的时候会记住它们，我等不及要尝一尝了。我为你感到兴奋，约翰。自制冰淇淋是一种值得品尝的享受，享受这个过程和美味的结果。谢谢你，安娜，我很感激你的指导，我会告诉你结果如何。让我们尽快沉迷于一些自制的冰淇淋吧。听起来像个计划，约翰，很期待，尽情享受制作冰淇淋的冒险吧。会的，安娜，再次谢谢你，用自制的冰淇淋来满足我们的甜食爱好者。第11课，分享想法和建议。嗨，安娜，我一直在考虑改进我们项目的方法，如果这是个好主意，你有什么建议？嗨，约翰，我很高兴你对新想法持开放态度。我建议进行一项调查，以收集目标受众的反馈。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安娜。调查将提供宝贵的见解，并帮助我们做出明智的决定。我们应该怎么做？我们可以使用谷歌表单或 SurveyMonkey 等平台创建在线调查。我们将设计针对我们项目的特定方面的问题，并与受众分享调查链接。太棒了！这样，我们可以直接从目标受众那里收集数据，并了解他们的偏好。还有其他建议吗？另一个想法是组织一个焦点小组或一系列访谈，对代表我们目标市场的选定个人进行一系列访谈，这将使我们能够进行深入讨论并收集定性反馈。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安娜。面对面的互动可以提供宝贵的见解，并帮助我们更深入地了解受众。我会考虑组织一个焦点小组。此外，我们可以分析竞争对手的战略，确定我们可以脱颖而出的领域，这将为我们带来竞争优势。这是个聪明的方法，安娜。了解竞争对手的优势和劣势将有助于我们有效地定位自己。我将对竞争对手进行全面的分析。另一个建议是探索与我们行业中其他企业或影响者的合作伙伴关系。合作可以扩大我们的影响力并吸引更多的受众。这是个好主意，安娜。与他人合作可以带来新的视角，为新的机遇打开大门。我将开始研究潜在的合作。我们还应该考虑利用社交媒体平台与受众互动，建立强大的在线形象。这是与我们的目标市场建立联系的有效方式。这是一个很好的观点，安娜。社交媒体是沟通和品牌建设的强大工具。我将努力制定社交媒体策略。最后，我建议定期审查和分析我们的数据和反馈，以做出数据驱动的决策。它将帮助我们确定需要改进的领域并衡量我们的进展。当然，安娜，持续改进是成功的关键。我将确保我们建立反馈回路，并定期分析我们的数据。这听起来是个不错的计划，约翰。通过实施这些建议，我们可以增强我们的项目并更好地为我们的受众服务。安娜，
谢谢你的宝贵意见，我很感激你的建议，让我们共同努力实现这些想法，并将我们的项目推向新的高度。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看到我们的项目蓬勃发展，我们将共同努力，让它取得成功。确实在一起了，安娜，让我们把这些想法转化为行动，实现我们的目标。这是一个创新而成功的项目。第12课，分享故事和经验。哦，太棒了！你在哪里找到的？我在市中心的一家当地精品店找到的，他们有独特而时尚的物品。太棒了！我喜欢在城市里发现隐藏的宝石。你经常在那里找到有趣的东西吗？是的，我喜欢探索不同的商店和市场。你永远不知道会遇到什么。的确如此，偶然发现意想不到的事情总是令人兴奋的。你会和别人分享你的故事吗？绝对可以。我喜欢与朋友和家人分享我的购物冒险经历，这是一种连接和交流经验的有趣方式。我同意，分享故事使我们能够互相学习并发现新的地方。你有没有激励别人去你推荐的商店？是的，我有。当有人根据我的推荐访问商店并享受他们的体验时，这真是令人满意。这就像传播发现的乐趣。太棒了！你的建议必须有很大的分量，我得记下你最喜欢的商店。我很乐意与你分享我的建议，约翰。如果您正在寻找任何特定的东西，请告诉我。谢谢你，安娜，我很感激你愿意分享。我一直在寻找有趣发现的独特商店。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我能帮上忙。我喜欢探索新地方和分享故事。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很棒的爱好，我一定会随时向你通报我所做的任何有趣发现。那太棒了，约翰，我很期待听到你的经历。这就像虚拟游览这座城市。当然，安娜，分享我们的故事将使我们能够以全新的方式体验这座城市，即使我们无法亲身体验这座城市。这就是讲故事的美妙之处，无论我们身在何处，它都能拉近人们的距离并建立联系。你说的绝对正确，安娜，故事有能力弥合距离，创造共享体验，让我们继续分享和激励对方。我完全同意，约翰。这里有讲故事的乐趣和等待着我们的冒险经历，让故事展开。干杯，安娜！愿我们的故事激励他人，并为他人带来欢乐。让我们保持故事畅通无阻，保持联系不断发展。第13课，探索当地精品店。哦，太棒了！你在哪里找到的？我在市中心的一家当地精品店找到的，他们有独特而时尚的物品。太棒了！
你经常光顾当地的精品店吗？是的，我喜欢探索不同的商店和市场。你永远不知道会遇到什么。的确如此，偶然发现意想不到的事情总是令人兴奋的。你在该地区找到其他有趣的精品店了吗？当然，几个街区之外还有另一家精品店，出售各种手工制作的珠宝。手工制作的珠宝听起来很有趣，我得去看看。你还想探索其他类型的商店吗？除了精品店，我还喜欢参观古董店和旧货店。你可以在那里找到一些独特的宝藏。这听起来像是发现隐藏宝石的一种有趣方式。有时候我得和你一起参加一次购物冒险之旅。那太棒了，约翰。和朋友一起探索新地方总是更愉快的。我同意，共同探索使我们能够分享经验并发现新事物。你有没有在精品店找到真正特别的东西？是的，我曾经发现过一件状况良好的复古连衣裙，这是一件独一无二的作品。太神奇了，一定就像在寻找宝藏一样。你有什么在精品店寻找独特物品的小贴士吗？一个技巧是花点时间浏览所有内容，有时最好的发现隐藏在架子里。这是个好观点。在寻找独特的物品时，耐心是关键。我会记住的。你还有其他提示吗？另一个提示是与商店老板或员工进行对话，他们通常有宝贵的见解，可以推荐隐藏的宝石。与店主建立融洽的关系可以使购物体验更加愉快。我会努力与他们建立联系。谢谢你的提示，安娜。不客气，约翰。我很高兴能和你分享一些技巧。祝您购物愉快，愿您能找到许多独特的宝藏。谢谢你，安娜。我很感激你的指导。让我们继续探索当地精品店，一起发现隐藏的宝石。当然，约翰，这里有更多的购物冒险和发现特别事物的乐趣。我们走吧。干杯，安娜！让我们踏上这些购物之旅，创造持久的回忆，前往新的精品店和独特的发现。第14课，烘焙甜点。嗨，安娜，我最近一直在厨房做实验，我们做各种各样的饼干、蛋糕和馅饼，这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一种甜蜜的享受。嗨，约翰，听起来很好吃。烘焙是满足我们爱吃甜食的绝佳方式。你最喜欢做什么甜点？我喜欢做巧克力曲奇，新鲜出炉的饼干的香气令人无法抗拒。你怎么样，安娜？我喜欢烤苹果派，肉桂和苹果的组合简直令人愉快。你有制作完美饼干的秘诀吗？一个技巧是在烘烤之前先将饼干面团冷却，它有助于防止它们过度扩散，从而产生更耐嚼的口感。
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约翰。下次我烤饼干时我会记住的。你有什么制作片状馅饼皮的小贴士吗？绝对可以。一个技巧是在制作面团时使用冷黄油和冰水，它有助于创建层次并为您提供理想的片状感。我从来不知道，谢谢你的分享，约翰，我会试一试的。烘焙可能非常有趣，尤其是当我们学习新技术时。不客气，安娜。烘焙是一个持续的学习过程，尝试新事物总是令人兴奋的。你曾经遇到过烘焙事故吗？哦，是的，我曾经忘记在蛋糕里加发酵粉，结果发现它非常浓密。但是我们会从错误中吸取教训，对吧？绝对可以。烘焙事故发生在每个人身上，重要的是要继续努力，不要害怕尝试。你有最喜欢的食谱吗？我有一个家族的巧克力蛋糕食谱，这个食谱已经传承了几代人，这绝对是我一直以来的最爱。家庭食谱是最好的，他们拥有如此多的回忆和传统。有一天我很想试试你的巧克力蛋糕，你能分享食谱吗？当然，我很乐意与你分享，约翰。我相信你会像我的家人一样喜欢它。烘焙将人们聚集在一起。谢谢你，安娜。我很感激你愿意分享。烘焙确实是与他人建立联系，并通过零食传播快乐的绝佳方式。不客气，约翰。烘焙是一种通用语言，可以让人们的脸上露出笑容。让我们继续烘焙并分享我们的甜蜜创作。当然，安娜，这里还有更多烘焙冒险和沉迷于美味零食的乐趣。让我们继续烘焙吧。第15课：艺术工具和技巧。嗨，安娜，我最近一直在做一些绘画项目。为了绘画，我需要画笔和滚筒，其他项目只需要。嗨，约翰，这很有趣。令人惊讶的是，不同的艺术项目需要不同的工具。你还需要什么其他工具？我还需要一个调色板和一些油漆。混合颜色是绘画过程的重要组成部分。我同意，约翰。好的调色板可以帮助我们融合色彩并创造出独特的色调。你有没有使用任何特定的绘画技巧？是的，我尝试了湿式和干式刷牙技术。Wet on Wet 带来更柔软的外观，而干刷可增加质感。这太迷人了。不同的技巧可以完全改变一幅画的结果。你尝试过其他技巧吗？我还尝试过上釉，它涉及将半透明的颜色分层，以创造艺术品的深度和丰富度。上釉听起来很有趣，它必须为这幅画增添美丽的光彩。你有最喜欢的颜色可以搭配吗？我喜欢用蓝色和绿色来创作，它们唤起了一种宁静和自然的感觉。你怎么样，安娜？有最喜欢的颜色吗？我被棕色和橙色等温暖的大地色调所吸引，它们让我感到扎实和舒适。
颜色对我们的情绪有很大的影响。当然，安娜，色彩有能力唤起各种情感并设定艺术品的氛围，真的很迷人。你有没有尝试过其他艺术形式？是的，我涉足陶器和雕刻，这是表达创造力和处理三维形式的另一种方式。陶艺和雕刻需要不同的技能。令人印象深刻的是，艺术可以采取如此多种不同的形式。你对艺术界的初学者有什么建议吗？一个技巧是定期练习，不要害怕犯错误。艺术是一段自我表达的旅程，每一次笔触都很重要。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安娜。毅力和拥抱学习过程是关键。你有最喜欢的艺术家能激发你的灵感吗？我的灵感来自文森特·梵高的作品，他运用鲜艳的色彩和富有表现力的笔触，确实令人着迷。梵高的艺术是永恒的，他独特的风格继续激励着几代艺术家。谢谢你的分享，安娜，让我们继续一起探索艺术世界。不客气，约翰。艺术是一场永无止境的冒险，让我们继续创造、探索并获得灵感。这是我们的艺术之旅。干杯，安娜！愿我们的艺术努力带给我们快乐、成就感和无尽的创造力。让我们用色彩和想象力描绘我们的世界。